这是 GSX R1000 大阿鲁，这是 CB400， 光阳的 CV3 G12 250 MMBCU。舒服啊！沙滩越野，吊掐，苏花改临时封闭，后面大排长龙，苏花改一车包场。才上路没多久就遇到了多台经典重机，开心。这是 GSX R1000 大阿鲁，2010年的版本，双排气管。今天拍摄部分画面有收音的问题，所以用配音的方式，我们来听一下大阿鲁10年版本的声浪。这是 CB400， 光阳的 CV3 3轮重机。Suzuki 的 G12 250 MMBCU。平林汇合后，车友说让我试骑一下他这台 XADV， 然后感觉一下这台车有什么差异。在山路弯道中算是轻盈灵活的转向，龙头稍微带车身就进入转弯状态，前脚和跺脚都已经锐地了。身体反而不需要太多的移动，重心就已经完成过弯了。尤其是 S 型弯道，这种感觉特别明显。基本上身体重心没啥改变，就已经完成左右转换了。连续 S 弯道就只是把手往要转弯的方向轻压就开始转，而且后轮稳定性佳，所以过弯反而更轻松，不自觉过弯减速不像以前我的 NC75那样多。这下我终于理解每次山路弯道左手为何跑这么快的原因了。那车把手因为多功能车关系特别宽，原本高把设定在这台车上又加上加高后移座，对我来说算是偏高一些。但奇怪是对于过弯操控没有明显的影响，过弯照样犀利。从画面中可以看出，连续弯道和大型弯过弯姿势都相当轻松，就连弯中也能够迅速变换路线。另外就是多功能车的舒适度真的比旅跑类的好很多，不管是悬吊设定还是坐垫的柔软度，能有这么稳定的过弯动态真的不简单，也打破我对这类车款的成见。来，我们现在访问一下那个 XADV 的车主左舍哈。来，这台车你骑起来感觉怎么样？骑了那么多台，这一台车的CP 值很高，然后它是多功能车。那在我骑了2、3年之后，其实这台车它能人车一体，然后不管是山路或是一般的道路，它或者是一些林道，它都能够很轻而易举的胜任。所以这台车其实我蛮推荐的，而且市区可以当成小绵羊，然后到了不用打档关系吗？对，然后它实际上它在车阵里面钻来钻去非常好钻，那它的龙头其实没有那么大，操作性非常灵活，所以其他的方面来讲的话，在林道上面也能够轻度林道，基本上它都能够驾驭。那山路来讲的话，在压车上面其实也很顺畅，大概是现在的心得。好，我也来分享一下啊，因为我上一台车是 NC750，那跟这台比NC750有个问题，它的重心偏前面，车头很重哦。你在压车的时候，你会觉得你要速度降下来，不然的话你会觉得压车不好压哦，不好过弯。可是这个 XADV 之后它的重心反而比较靠近中间的位置，所以你会觉得说它的这个车，压车其实过弯其实是蛮容易过弯的，并没有什么样的一个重心到太前面的问题，所以你会觉得过弯比较顺畅。那把手是在特别高把，这是它的特色。那我们也会放一些，等一下穿插这个画面进来。这台车你觉得你最满意的地方什么地方？应该是它在道路上，不管是市区、山路，或者是我们在巡航西滨的时候，
或是轻度零到，基本上都能够很轻松的驾驭。应该是操控性上面来讲啊，你觉得它悬吊嘞？它在司马库斯的时候，那个水泥路上面还是会有震啊。那它在平路上是非常顺畅，但撞到坑洞的时候，它的前叉稳定性是非常的稳，然后而且过弯的时候也是非常的稳，所以基本上你在心理层面上面会比较踏实，安心，对，安心，这台车动力你觉得怎么样呢？在动力上面有57匹的马力，对，那扭力也不错，好，那对入门的应该基本上是绝对绰绰有余。那这台车油耗呢？你觉得怎么样？油门不大吹的状态之下，我有一次平均1公升到29.8，接近30，所以一桶油12公升来讲的话，我大概也可以跑到360公里。一般的超价来讲，大概是在25、26左右。那如果你是油门全开的话，应该是在22、23。基本上，如果你全程开 Sport 档的话，大概是在20到22之间。这台车你觉得最不满意的地方是什么地方？应该是我个人的因素啦。我目前骑乘到现在来讲，觉得它的马力稍微小而已。然后再来，我一直嫌它的喇叭太小声。那是Honda通病，不是你那一台，每一台都这样子。对，还有它的坐垫，不太好关。不太好关。可能是我那个，对，东西太多吧。然后就是吃前轮吃的蛮重。这台车基本上就是那个什么，它的油箱的位置，它那个在骑乘的时候夏天会很烫，坐垫下方，所以大家都会去贴那个隔热锡箔、隔热垫。那我那一台也有贴。全部汇合之后，我又试乘了 CB350这台车，没有想象中那么软啊，应该是说轻松。太久没有骑打档车了，一路档竟然打到2档我不自知。可是呢，它2档起步呢，随只是缓和一些，照样没有熄火直接上。就出它几个弯熟悉之后，慢慢放开来骑。出弯之后再加速，虽然不是很快的那种，但低转扭力的特性在山路中相当实用。出弯后脸不红气不喘就把速度带上去了。而且大轮径的特性它的轮胎抓地力比小轮径的宽胎也有过之而无不及，难怪山路上可以轻松跟上 XADV 的速度。悬吊感受不明显，没有明显的路感，就单纯的轻松舒适取向，但是过弯又可以给予足够支撑和稳定性，这是一种蛮特别的一种感受。然后它引擎震动抑制的相当好，会让感觉好像是不是小排气量的那种震动，因为它的震动很小。那排气声浪呢，也是一副轻松悠游的感受，清脆安静的排气声浪，就算忘了换挡把转速拉高，也不会觉得实际上转速已经7000转以上了。如果不是那种不明显的低音共鸣的话，实在会忘记这是一台350cc 的黄牌重机。骑上这种车，就是一副轻松悠游的心情，骑起来感觉就是轻松。对啊，然后容错率很高，你换比较低的档位或换比较高的档位，照起无误。对啊，它不会那个拉扯力很大，然后也不会在那边抖这样子，它就是很稳定的一个输出。然后压车也是一样，你感觉好像一般看到这种车，好像觉得好像它不是很可以压车，实际上可以压车，很轻松就下去了。对，它可以很轻松照样过弯。比你这台好压。是啊，然后我唯一比较不习惯是它的轮径是18寸那样，18跟19。对，然后就还不太习惯这种18寸、19寸这种操控方式，这一点是我比较不习惯的。大五在过弯的时候，好不好？觉得这台车是真的还蛮轻松。竟然2档还可以这样起步，当做1档在用，哇，有够夸张的。它价位也不贵啊。对啊，所以难怪它卖的这么好。访问 CB350车主这一段声音没录到，所以我们用电话访问方式来后补。
你使用 CB350啊，现在11000多了，快要1年了，有1年哦，快要1年了。这台车给你感觉哈，你自己在骑的感觉是怎么样？软软的，但是95%以上的道路是够用的。就超车，坦白讲，超车很难啦，要超车很难啦。那台车是真的骑起来软软的啦，软软的，但是还蛮舒服的，够用的。引擎输出比较温温的这样输出。对，就温温的，你拉转也拉不上去啊。那顺顺的骑，吹风很舒服，但是真的要骑得很快的话就很难了。大概骑个7-80左右，时速7-80左右骑起来是很舒服。那如果要90以上呢，骑611骑得很痛苦，油门是吹到底，吹到底，反正不用担心会超速，顶多就是90、100左右而已，不然其他路况都 OK。除了611不好骑以外，你说骑台山线、骑山路在压弯，顺的压都很舒服啦。要压弯轻轻松松的啦。对，就这样感觉暴力不起来而已。对，感觉它压弯起来没什么压力，顺就过去了。对啊，这很轻松啦。对，可能是轮胎只是比较大的关系，吹下去吹不下去而已啊。然后出弯的时候，其实它补油的那个扭力还是有低转扭力还是有出来，只是说你说加速很快，扭力是没问题，对，够用，还算轻松啦。那您在保养这台车的时候，一次换油大概多少？2罐机油，然后好像滤芯保养2次换1次滤芯，然后车行是跟我说2000要回去1次，到2000就要保养。很少在跑短途的嘛。对，基本上最少都是300-400公里，小跑2天的话，我也跑560，应该更多。避震器啊，它悬吊方面，对我来讲，其实原厂就够用了。然后它软硬度我是觉得还刚刚好呢，不会太软，也不会太硬啊。长途也够软。骑山路压弯的时候，其实都还蛮顺的嘞。适性 OK， 平路 OK， 然后山路基本上，因为其实山路也是压弯而已啊，都差不多，就觉得够用。原厂的避震器对我来讲是够用的。其实蛮 OK 的，就是比较大的野狼啊，骑起来基本上我觉得不太会抖，像我们这样常常一次骑2-3个小时不休息的状况下，其实不会感觉麻。对，然后声音也好像，它的声浪感觉好像也是温温的感觉，可是它动力已经出来了。对我来讲是够用啦。最大的缺点，你说比较没有爆点，你真的有时候要超车的时候，油门吹下去，其实也是快不起来啦。它就温温的上去，我觉得最大的缺点。所以一般来讲，超车原则上，除非说很安全的路段，不然原则上超车比较不太敢超车啦。你的油箱大概多大？油箱15公升嘛，然后如果顺骑的话，1公升可以跑到35-36。那暴力一点的话，大概有30出头。就那一次骑611从台中骑回家里那一次，油耗只有25，因为从头到61从头到尾都油门都吹到底，所以只有那一次611北上全部都是逆风。对，然后等于是那一天是趴着骑，因为风很大，油门灌到底，大概勉强就是90-100左右在跑而已。是，那你最长一桶油？对，有一次我们从垦丁骑回基隆加满油，然后我们骑外圈就走旭海那一段，然后到基隆，刚好到基隆差不多14公升左右，一桶油从垦丁骑到基隆没问题。油耗差不多啦，30几其实不算多，最少都400多吧。都400多哇！然后每次加大概都是13点多公升吧，13点多公升跑个400多，绝对没问题。推荐什么样的人买？什么样的人比较适合骑这种车呢？或买这种车呢？不求速度感，温和，然后骑起来舒适度来讲，我是觉得。应该就那个吧，只是椅子可能要再去改一下吧。我改了以后，没有改之前，我是觉得它的坐垫不是很好坐。
了解。但原厂的坐垫不是那么舒服了。那因为我们都在跑长途嘛，跑长途，如果1-2个小时就要下来休息一下，其实比较辛苦。所以那时候骑了1圈2圈以后，就去改椅垫了，椅垫就去垫了那个记忆棉了。哦，这台车的坐高你觉得呢？对我来讲刚刚好，因为刚好2脚可以踩到地。那您的身高呢？176，所以176这样2脚刚好平踩，是，那非常，所以安全感是有的。只是呢，因为压弯其实速度也不快嘛。对，就顺就过去了。有时候速度也不快嘛。对啊，然后在原厂，其实原厂的避震器什么的，我是觉得够用的啦。原厂避震器、原厂轮胎，你现在骑下来骑了，到现在大概11000多公里了嘛。对，11000多公里。然后它轮胎到现在轮胎胎肉还蛮深的，已经骑了11000多公里，胎肉还蛮深的，应该可以再撑个几千公里吧。省油，轮胎磨耗又低，轮胎还蛮耐磨的，原厂胎我是觉得还蛮耐磨的啦。那对呀，算是很好养的啦。那这个大野狼其实看起来也跟以前小野狼差不多，也是很好养，还蛮好养的一台车。现在在瑞穗火车站附近。我们在那边吃个晚餐。今天白天的气温大概是20到23度之间，然后到晚上掉到变14度。白天的气候相当宜人，大概18到22度之间，所以骑车呢，只要穿个防风外套，再加个发热衣或刷毛衣就够了，相当舒适。但入夜之后气温下降，大概只剩下13度。骑车的体感温度大概只剩下6到8度，这时候等红灯的时候，赶快把羽绒衣穿起来，穿在防风外套里面。这里的夜间星空相当清澈，繁星点点，可惜没有带大脚架来拍。那随手拿起 GoPro 来拍只拍到黑一片。后来研究之后才知道，要架好脚架，切到延时摄影，全用星绘功能来拍。刚拿到新相机的功能还没摸熟，这几天在家里面先练习，下次有机会再拍漂亮的星空和大家分享。忘记带，要来泡温泉，忘了带泳裤，虎爷温泉。哇，游览车包的，包餐厅的档案多大？回放奇怪，回放不了，不晓得在哪里，要回放不知道按哪一个。这个算双床还是算4人房？它都是这种房，但是它譬如说住3男。跟旅馆部，这是一个，你好，这边是大众池。水池确实是这黄褐色含铁质的这种温泉，38度是泡温泉最好的一个温度。这还是冷水，清澈的话应该是冰的，果然。这边36度，没那么热的。旁边休息区，这个应该在夏天应该是蛮不错的。还有游泳池虽然不是很大，可是
游泳池就不错。哇，这是常温，现在这个天气就有点冷了。不过游泳池不错，夏天可以玩哦，冬天、夏天都可以玩。恁拢食猪油就健康诶。对啊，甲你钱的第一啦。对，甲你。莫去买，甲你买哦，43度的，温度算蛮高的呢。舒服啊！我们第一站是大富大贵嘛，不是大龙大富嘛。大龙大富。第二站是那个海滩嘛，崇德沙滩嘛。第三站就是台里嘛。福州人是不在家里洗澡啊？福州人是不会在家里洗澡。哦，是吗？福州人家里有浴缸，有浴室弄得很漂亮，但是就是不在家里洗澡。是哦。对，都去温泉澡堂泡。哦。对，百鸟园。百鸟园。那里面100-200只老鸟，不叫百鸟园。原来如此。电话。大龙大富平地森林园区位于花东纵谷地势最高的地段，花莲溪和秀姑峦溪在此分流成2条不同的河流。昔日此地多种甘蔗和凤梨，如今变成森林，成了涵养水源的绿色水库。园区里种植了近20种低海拔常见的树木。停车场旁附设自行车出租站，并在各区设置了自行车步道，非常适合在此漫游。里面的一些景点因为事先做到功课，所以用官网照片给大家介绍一下。这是春之花园，这是日地月池，这是七彩钓竿桥，这是图腾花海，这是绿梦地。周边有富源国家森林游乐区，从大龙大富过去大概需要10.3公里，交通时间大概15分钟时间。这是一个被富龙溪所贯穿，有着四通八达的环山步道，最深处为龙吟吊桥、富源吊桥、龙吟瀑布，十分清幽，集赏鸟、赏蝶、森林浴与泡汤为一体，提供游客多样化休憩体验。大富平地森林游客中心。有各种的这个盖章，这是他们的一个购物中心。好，这就是花莲最有名的玉石。那他们的作品也蛮多种的。刮痧板、精油，哦，它把它做成这个方块形的也有。桑葚汁、梅子汁，还有他们的一个榨菜、辣椒、萝卜酱。羊乳片，原住民的一些植物，果干。好，下一站。下一站我们去崇德海滩。很特别一棵树在路中间。在弯道的地方，这边是崇德沙滩。那边是清水断崖啊。哦，左边就是清水断崖。
后面还可以听到那个火车经过声音。弯不要太急弯哦，绕大弯哦，慢慢绕哦。哎，你机模式，快点切一切。先机模式吧。我已经切机模式。是哦。啊，有动了。好，不行，不是后箱可能要拿掉了。不是那个，这个轮胎不行，这轮胎胎刹不行，没，你到链条上面都刹了。好，自动泊车。那个立中柱是这样立哈，直接放在叉上面就可以了。可以有人来支援啊！现在整个现在刹里面来多啊！看哪？啊！你要转另外一边哦。好。就会用4轮驱动，把它整台车拉出来。这个是打卡园区里面的状况，可以看一下后面 ，Starbucks、7-Eleven， 还有一个小市集。我一直闹台一打卡园区，是因为他们有一个电动车快充站，来就是左边这个。开始往回走了，后面大排长龙，前面打开了，准备要通行了。刚上苏花改就遇到交通管制，暂时封闭，等待时间很漫长。但是打开之后，反而变成我一车包场整个苏花改。这种尊荣感受还真是第一次遇到，真的蛮爽的。这个影片也快到尾声了，还没订阅的赶快订阅哦！也欢迎在留言区分享你们的旅游经验，后面放一些 NG 画面当花絮。我们下次见喽，拜拜！好，下一站我们去。我想一下，忘记了。郑哥有没有去过那个台泥打卡园区？去到每次都不想去了。对啊，那里面到底是怎样？我们都是去那边上厕所。郑哥昨天说，你那台车可以想买最少400多吧，400多。不是你有一次快到600吗？对啊，没有啊，就大概垦丁到基隆刚好1桶油啊。没有，还有像大、啊，15公升啊，1公升30几啊，最少也保450啊。理论上500没问题啊。